异想世界500集特别节目，我们要跟您分享艺术有什么用。当那个铁门一拉开的时候，所有人就冲进来，像排食物一样排队。第一次感受到，原来书的价值是跟那些粮食是一样，它真的是一个重要的精神粮食。有一个女生，大概十几岁吧，算蛮大的青少女，然后那个时候她要做抽骨髓的医疗的那个动作，就是非常非常痛的一个医疗行为。我就唱了我们的中文歌的两只老虎，你们可以想象吗？可是他听得好开心哦。回顾过去，我们一起期待下一个500集。每周一至五锁定 UDN TV 异想世界。